早上7:21，欢迎收看中天气象站，赶快来关心今天天气焦点。先来看看今天，提醒大家水汽要变多了，出门记得要带伞，雨区行车慢慢开。同时，北部早晚都有寒意，这温度呢，北部气温会再降，甚至整个冷空气南下影响之下，最低温可能下探14度。定量降水预报图来关心了，今天下雨的雨区范围预报，白天可以看到北部、东北部地区雨势呢会集中在这个地方。到了晚上，同样也在这个东北部地区的观众朋友要特别的留意。今天呢，雨会觉得明显增加，水汽增多，包含了基隆、大台北山区，还有宜兰，都会有一些局部的大雨出现，所以提醒您要特别留意。目前最新的大雨特报同步来关心了。今天在基隆、在台北，还有新北及宜兰，刚提到这4个地方，黄色的区块目前都在气象局最新的大雨特报雨区预报范围。提醒东北部地区的观众朋友们，今天呢周休假日，恐怕这天气状况不是这么的稳定，记得一定要带伞出门了。同时来提醒您的是强风特报。好，今天呢其实可以看到几乎全台湾的沿海地区都会有8到10级的强阵风，海上浪高也会有3到4米。提醒您周末如果想去海边活动，或是在海边来这个糟粕一些行船的作业的话，一定要特别小心自身的安全。最后，透过天气的关键字为您整理今天的天气重点了。今天北部地区观众朋友要特别留意，水汽比较多，温度呢也会降得比较低。基隆、宜兰也会有大雨，北部早晚也会有寒意，记得多添衣物，不要感冒着凉，尤其注意沿海风浪大。以上是这节最新的气象资讯，提供给您。蔡政府关中天，言论自由已死，新闻自由已死。请立刻订阅、按赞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，中天电视 YouTube 频道。